大家好，我是竹山二哥。今天呢，跟大家聊一下养画眉鸟新手最容易犯的3个误区。第一个呢是着急，经常有鸟友说，我的画眉鸟养了1、2个月了，还没有伏笼，或者说还没有开叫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其实呢，养鸟是很需要耐心的，从伏笼到开鸣是需要时间的，急不得。第二个呢是攀比。不要看到别人的鸟好，总是想换鸟。我们经常说，好鸟是可遇不可求的，要相信好鸟是养出来的，只是时间和方法的问题而已。第3个呢是透支，尤其是经济上，不要投入太大，没必要花大价钱去买别人玩出来的好鸟，因为好鸟是玩出来的。饲料上也没有必要花高价去买所谓的好料，只要画眉鸟喜欢吃就可以了。小鸡饲料加蛋黄照样能够养出好鸟来，以平常心对待，顺其自然就可以了。你说呢？欢迎大家留言交流，谢谢大家。